姑苏妹，我这里麻烦人说话。说出来你都不敢相信，这是一段2000年的真实影像，元婴老人圆寂后的火化现场，天降彩莲，震惊众人。据说这个神秘现象持续了长达45分钟，但更令人感到惊讶的是，原来这位老人早就预知了自己离世的时间，甚至还在弥留之际留下了一条神秘预言。难道他真的能预知未来吗？而他所留下的预言又到底是什么内容呢？本期探长就带你一探究竟。视频内容未经科学证实，还请大家理性观看。元婴老人是在2000年2月5日圆寂的，享年96岁。但通过其弟子描述，其实早在1989年，他便有了要离世的想法。是众弟子得知后苦苦哀求，希望他能继续在世，无奈之下他才答应留了下来。直到1999年的某一天，元婴老人突然将几位亲传弟子叫到了身边，声称自己会在2000年圆寂，到时候希望他们能把自己的遗体放置在普陀山上，等2个月后再进行火化。这弟子们再次苦劝，希望他能留下来，但是这一次元婴老人拒绝了。他说有生必有灭，佛尚且如此，虽然我的生命结束了，但我不会离开大家的。于是弟子们虽然十分悲痛，但明白这是每个修行者的必经之路。而为了避免惊扰到众多的弟子，带来不必要的麻烦，这元婴老人也没有将此事告诉其他人，反而像往常一样每天抄念佛经，完全没有将圆寂的事情放在心上。而且他的身体也一直都很好，而每天与弟子们讲诵佛法的时候都中气十足，声音洪亮，生活起居也一切照常，根本也看不出来要离世的样子。直到2000年2月5日的早上，元婴老人突然对身边的人说，我要回老家了。这一天直到晚饭还一切正常，他也丝毫没有要圆寂的现象，甚至还与大家畅谈佛法。大约讲了40分钟左右，他似乎感知到了什么，突然抬头双眼望向了空中，随即立马站了起来。再等他慢慢坐下来的时候，便已经就此圆寂了。在佛教当中，人走的时候由地水风火四大构成的色身会自然的分散，这个过程一般都是很痛苦的。而像元婴老人这样站着圆寂的，按佛教中的说法来看，这叫坐脱力网，据说也只有真实成就的人才能达到的功夫。元婴老人圆寂后的真实影像，火化时竟然天降异象，绿色彩莲震惊众人。那么当时的现场到底都发生了什么呢？这是元婴老人圆寂后的仪式现场，只见他的面容十分安详，身上还盖着经被，周围也全都是前来为他诵经的僧人。等这些仪式举行完毕之后，就到了入棺的时候，这时候连元婴老人的手脚都被经文覆盖得严严实实，这一旁的众多弟子止不住的掩面哭泣，但又不得不按耐住哭声默默念经为元婴老人祈福。按当时的人来说，元婴老人圆寂之后好几天室内都能闻到一股奇异的香味，直到入棺以后这股香味才变淡了许多，而直到火化之后这股异香才彻底结束。等到封棺仪式结束后，这众人还会乘船去放生那些即将被宰杀的小动物，借此来为他积攒功德。因为在那些弟子的眼中，救赎生命垂危的众生性命，他们的感激会更深，这样所得的功德也就越大。而且放生也是一种解除众生苦难的救赎行为，它能激发大慈悲心，使修佛的人与佛心更加的契合。然后众弟子再根据元婴老人的遗愿，将他的遗体运到了普陀山上停放了2个月，这是每天前来祭拜的人数不胜数。到了火化当天，多日里一直阴雨不断的天气也开始变得出奇晴朗，天空万里无云，海天一色，这位于大海之间的普陀山当真成了一个琉璃世界。很多提前打听到火化时间的信徒也都不约而同地聚集在了一起，共同来到普陀山的化身窑前，向这位老人做最后的告别。然后在大家的亲眼见证下，火化开始。只见化身窑里火光乍现，白烟四处弥漫。而就在大家等待火化的时候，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。先是化身窑里不停地往外冒出紫色的浓烟，然后又变成了黄色，并且在众人的头顶也都出现了一道绿色的光芒，形状很像是一座莲花。紧接着天空中折射下来3道金光，一道直射在人群里面，另外2道分别射在两边，将在场的人完全的覆盖住。同时绿色的莲花边缘还出现了来回移动的紫色光芒，而这一壮观的奇异现象让在场的很多人都看直了眼，甚至在火化结束后，原本晴空万里的天空还出现了龙凤呈祥的云彩，祥云在化身窑上空久久停留，时而还会来回移动。那这种奇妙的现象在数个小时内就出现了好几次。而到了火化第二天，众人在捡拾舍利子的时候又发生了惊人的一幕。元婴老人在圆寂之前曾留下一条神秘的预言，百年一龙，幸吞天下。那么这句话究竟是什么意思呢？
视频内容未经科学证实，还请大家理性观看。在火化完的第二天，僧人们便开始在骨灰中寻找元婴老人的舍利，同时还有在场的很多信徒也开始纷纷寻找舍利进行收藏。最后不仅找到了很多舍利子，甚至还有人发现了舍利花。也就在这个时候，天空又突然出现了异象，原本万里无云的晴空之下突然出现了巨大的五彩圆光，从圆光中还分射出了四道金光，布满了整个火化现场。那这次异象足足持续了40分钟之久。而这些祥瑞之象，按佛家的角度来看，在火化当天众人头顶上出现的绿色莲花以及空中射出的那三道金光，具有对在场众生加持的作用。而此时出现的圆光以及布满圆光周围的五色彩光，则呈现出了一种预兆，预示着老人一系列的传承法门将会更加普及众人，光照大千。等到众人将舍利完全挑出来以后，弟子们按照元婴老人的遗愿，将他的骨灰撒入了大海之中。佛教信徒认为，这种海葬的形式是火葬的一种延续，它打破了死后入土为安的传统观念。而佛家对于转世轮回的看法，则是认为人死后会去往哪里，都跟生前的所作所为有关。所以元婴老人生前修佛法，积德行善，死后更是通过火葬，用种种奇异的现象来加持众生，又以海葬来加持水族众生，如此不断的积攒功德，才能在六道轮回上一直上升，从而最终修身成佛。但就在葬礼仪式即将结束的时候，元婴老人的一位弟子又说出了一个震惊世人的消息。原来在他圆寂之前，还曾留下这么一条神秘的预言：百年一龙，百年一凤，兴吞天下，名摄君王，必主神州，威震万世。意思就是说，或许在200年期间，前后会出现一龙一凤，能够带领人们走向更美好的生活。而这一龙一凤究竟指的是谁？元婴老人的预言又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一直以来都有众多猜测，据说谁能率先解除这条预言，便能够功成名就。然而事实究竟如何，相信只有时间才能证明这一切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也欢迎在评论区的下方留言讨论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关注探长，下期再见。